你有在好好使用洗衣机吗？洗衣机使用并不是单纯的把衣服丢进去按下开始而已这么简单。如果做错以下几件事情，很有可能导致你的洗衣机坏掉。英国洗衣专家公司执行长迪米特罗夫表示，大部分的人在使用洗衣机时常犯的这5大错误。错误1：使用过多清洁剂，这样可能在衣物上留下痕迹，吸引更多的污垢。使用净衣用量的3/4即可。错误2：使用同一种模式清洗衣物，应该依据衣物选择合适的清洗方式，避免衣服缩水或是褪色。错误3：没有将口袋清空，卫生纸容易堵塞洗衣机的排水管，钥匙跟零钱则会造成洗衣机的损坏。错误4：一次清洗大量衣物，虽然省时省力，但会降低清洗效果，也可能造成衣物的材质损坏。错误5：忽视洗衣机发出的警告，在洗衣机有异音或是异味时，就应该要考虑维修，因为这是它故障的前兆。哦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千万别忽视洗衣机发出的故障警告。哦。